好，我们看今天讨论题目。第一题，当 Anne 需要跟 Lady Russell 提到 Lyme 发生的意外的时候，要提到 Wentworth 的名字，觉得很尴尬。他怎么避开这尴尬感？然后就是为什么他想到的方法居然能够成功？我们看82页。在这里，这是第二段。There was a little awkwardness at first in their discourse on another subject. 所以谈到另外一个话题，也就是 Lyme 发生的事情这个话题的时候，有点尴尬。Discourse 是谈话的意思。They must speak of the accident at Lyme.Lady Russell had not been arrived 5 minutes the day before. 所以 Lady Russell 是前一天才抵达 Bath. 然后她刚到不到五分钟 When a full account of the whole had burst on her. 就有人冲进来跟她讲 Lyme 发生的一切事情。所以她其实已经知道了。But still, it must be talked of. 但还是要由 Anne 来提及，就当作他这个寒假嘛，在做的事情当中的其中一块，也必须要报告出来。It still must be talked of. She must make inquiries. 这个 she 是 Lady Russell， 然后话题带出来呢 ，Lady Russell 基于礼节还必须要就是询问关切。She must regret the imprudence.Imprudence 是不妥当的行径，这边讲的是 Louisa 坚持要跳下去的那个行径，所以细节问出来之后，基于礼节 ，Lady Russell 也必须要表示这个行径，对于这个行径表示遗憾 ，lament the result， 然后一定要又讲出最后导致这个结果非常可惜 ，and Captain Wentworth's name must be mentioned by both。讲到这一切，势必会提到 Wentworth. Anne was conscious of not doing it so well as Lady Russell. 必须提到 Wentworth 的时候 ，Anne 就很尴尬，但是 Lady Russell 却看起来还好。She 是 Anne. She could not speak the name and look straightforward to Lady Russell's eye.所以讲 Wentworth 的时候根本就是没办法直视着 Lady Russell。Till, 直到 she adopted the expedient, 找到一个便宜之计 of telling her briefly what she thought of the attachment between him and Louisa. 找到的方法就是呢讲到 Wentworth 的时候就赶快提他跟 Louisa 好像在一起的。When this was told, his name distressed her no longer. 这个新的一段关系讲出来之后 ，Anne 就不再因他的名字而感到困扰。所以第一题，他是想到什么样的方式来避免尴尬呢？就是给这个有一两组选这一题，然后我们大家看法都一样。他想到的方法就是让 Wentworth 有一个新的脉络。以前提到 Wentworth 就会想到九年前的往事啊，然后人家彼此相爱，但是因为 Anne 被 Lady Russell 就是这个 Lady Russell 游说，所以人们订婚就寒碜。然后现在 Wentworth 人发了财回来了，就一切就变得很尴尬。但是如果可以给 Wentworth 一个新的脉络，就现在已经不是说两个单身的人，然后错过良机，而是 Wentworth 现在有新的女朋友了，这样就可以避免就是想起往事的那一段尴尬。就这样，可以吗？好，那我们看第二题。所以这个 Anne 的日常行径当中，小说有提到其中一件事情，就是要以慈善心的名义去拜访 Kellynch 这个地方的百姓。
那从这一点，我们可以如何理解阶级之间的关系？来看88页。这个文本证据没有很多，他只是简单提到一句话。这一段呢 ，Lady Russell 跟 Anne 都在期待 Bennet 来访，因为就是后来得知 Bennet 跟 Louisa 在一起嘛，就很期待人家来交代到底怎么回事。所以这一段在讲的就是 Lady Russell 跟 Anne 的日常生活当中，不管在做什么，心里都在想着 Bennet 会不会来。那我们现在要注意的是，他讲这两个人的日常到底是哪些日常事情。所以我们也是，这个是第二段。There can be no doubt that Lady Russell and Anne were both occasionally thinking of Captain Bennet from this time. Lady Russell could not hear the doorbell without feeling that it might be his herald. Herald 是就是人到之前要先派一个仆人先跑过去说某某要来了。这个人就是 Herald。那现在大家都现在都没有什么贵族，大家都百姓了，所以这个职位已经不常见。这个字现在比较常见于报纸的名称，什么什么《波士顿先锋报》啊什么的，就是一样，就是先把新闻报给你听，这个意思。然后另外可以提一下 doorbell。现在我们知道当然就是门铃嘛，你按一下它就响一下，可以前真的是有一个拉环，然后你要拉，然后有一个铃铛敲敲敲的。因为以前的那个房子比较大，要稍微大声一点。我们继续看。Nor could Anne return from any stroll of solitary indulgence in her father's grounds. 那一样 Anne 另外一个日常行径就是Stroll 是散步 ，solitary 一个人的 ，indulgence 纵容的，所以意思是说他其实散步这一件事情没有什么相关义务，他单纯只是为了取悦自己，然后去散步。那散步的地方当然就是他房子嘛，周围的那个土地。然后接下来提到另外一件事情，日常的事情。Or any visit of charity in the village, 以慈善之心拜访那个土地上面的村庄百姓 ，without wondering whether she might see him or hear of him. 所以一样嘛，就是 Anne 不管是自己散步还是拜访村民，都一直想着会不会听闻 Bennet 的消息。那这边就。破关子的 Captain Bennet came not, however, 终究没有来。那我们关心的其实就是这句嘛 ,visit of charity in the village。这个是 Anne 就是没事的时候会去做的事情。所以我们知道它不算是一个严谨意义上的义务。但毕竟还是贵族会去做的一件事。我们现在讲慈善心，都是讲一些就是感觉情况比较令人同情，然后如果可以提供帮助，也对他们影响比较大的一些人。但是他这边 Anne 去拜访的，就是村庄，就是一般百姓，也不一定是特别需要急救的人。所以从 Anne 这个贵族的角度来看平民，每一个都是可怜虫，感觉像这样吗？或是我们可以反过来说，以比较物质的层面来看，贵族拥有的资源比百姓多很多，所以如果百姓需要什么，或是遇到什么困难的话，由贵族来帮忙是最快的方式，有点像现在去找立委一样。当然立委不是贵族啦，我立委不应该是贵族，应该这样讲。但他们就有国家资源可以协助选民。但注意，上一句是他在他父亲的土地上面，就是在独自游走，所以这也提醒我们，
他们家虽然住的是 Kellynch Hall 这个房子，但是地和周围村庄的地全部都是归属 Sir Walter， 因为这些村民住的地方其实那个地是归属贵族所有，所以间接的这些村庄百姓也好像就像是贵族的拥有物一样，或是譬如说宠物之类的，就是贵族就间接有一个像是有一个义务必须要把他的人民照顾好，所以才会需要去拜访人民，而不是坐在家里等人民有需求的时候上来找你。所以这告诉我们说，当时的阶级关系不只是金钱或权力的落差而已，甚至就是人身自由跟就是社会权力也有这样的分别。法文有一个词，英文也引用进来了，叫做，我找个地方写一下，Noblesse oblige， 贵族义务。 Anne 在这边拜访平民，就是在行使他的贵族义务。我们来看第三题。Mr. Elliot 想要跟 Sir Walter 一家人和好，他来道歉。他道歉的时候诉诸哪些价值，就是去讨好 Sir Walter， 然后为什么会包含就是问题引用的这句话。所以我们来看。91页，太大。好。所以是从这段 They had not a fault to find in him 开始看。所以就是那个 他上一段后面讲说 readiness to apologize， 然后 former good understanding was completely reestablished， 所以道歉完之后就破镜重圆了。所以怎么办到的呢？ They had not a fault to find in him， 身上完全没有缺点。He had explained away all the appearance of neglect on his own side。以前觉得他忽视了 Sir Walter 一家人的一些行为，他全部都能够解释。It had originated in misapprehension entirely。所以从这句话开始就是 Mr. Elliot 的角度在讲。所以这一切都是源自于一个，完全源自于一个误会 ，misapprehension， 错解。这是很经典的道歉台词吗？没有啊，真的是误会的。He had never had an idea of throwing himself off. 他从来没有要抛弃这一家人。He had feared that he was thrown off, but he knew not why. 所以这也是很经典的台词啊。我没有要抛弃你们，我以为是你们要抛弃我。对不对？第一，这个是那个进行式是主动嘛。然后接下来他说他以为被动被抛弃，但不了解就是原因是什么。And delicacy had kept him silent， 基于礼节。Delicacy 就是有一些事情在礼节上面必须要小心翼翼的处理，非常 delicate。翻成中文有点像是精致易碎，就是这个状况要小心处理。基于这原因他就没有询问为什么。Upon the hint of having spoken disrespectfully, 发现我没有开荧幕。好，Upon the hint of having spoken disrespectfully, 或 carelessly of the family, 一旦提到说他讲 Sir Walter 这家人不尊重。或是随便的讲，一旦有人提到这件事 ，and the family honors， 然后就是这个家庭 的身份地位也不重视 ，he was quite indignant， 那就愤慨起来了。He who had ever boasted of being an Elliot， 你说他这个从来就只以做艾略特家族一份子为荣。
的他 ，ever 是 always 的意思。And whose feelings as to connection 关于人脉的看法的感觉 ，were only too strict to suit the unfeudal tone of the present day。他对人脉重视那个严谨程度远胜当时一般社会氛围所要求的。那这个当时社会氛围是什么呢？他就说 the unfeudal tone， 一个很不封建 的氛围。He was astonished indeed， 的确是这一切让他非常非常惊讶。But his character and general conduct must refute it。但就是在外谣传的这些讲法呢，他的为人。他的个性跟为人就是最好的那个驳斥。翻着白眼就是你看他人这么好，然后行为这么端正，怎么可能做出这种恶劣行为呢？ He could refer Sir Walter to all who knew him， 这也是很经典的道歉台词，你不信问我朋友啊。 And certainly the pains he had been taking onThis the first opportunity of reconciliation to be restored to the footing of a relation and heir presumptive was a strong proof of his opinions on the subject. Right, 最好的证明就是这个很长的主词。他第一时间如此辛苦努力，想要破镜重圆，恢复到亲戚的立场，以及这个 Kellenchall 继承者的立场，光是这样的行径就足以证明他绝对没有要抛弃家族的想法。所以他个人行为是这样解释，但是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 Sir Walter 一直很在意 Mr. Elliot， 他当初娶的是一个平民百姓的女子。所以他的现在当然就是他的妻子过世了，所以就不算是一个阻碍，但总还是要解释一下当初在想什么。所以下一段就是在讲这件事情，但他妻子过世了，总不好让就是那个先生自己站出来为了他已经如此悲伤结束的婚姻来做抗辩嘛。所以呢，婚姻的解释就交给他们共同朋友 Colonel Wallace 来做。The circumstances of his marriage, too, were found to admit of much extenuation. 婚姻的情况也容忍许多的解释。Extenuation 的意思是 explain away, 特别状况，可以解释的状况。Admit, 我们现在讲是承认或是许可，进入许可。那 admit of 这边就是能够接受，能够容忍的。This was an article not to be entered on by himself. 所以我刚刚讲的这件事情不能由他自己来说。Article 这边讲的是一个事情，一个事件，或是一个叫什么一套说明。To be entered on 就是开始的意思，不能由他自己起头。But a very intimate friend of his, a Colonel Wallace, a highly respectable man, perfectly the gentleman. 所以当然就是你的传信人，你也必须要找一个好人。所以这边也在讲说这个人多好。And not an ill-looking man, Sir Walter added. Sir Walter 总是很在乎人家看起来好不好看，所以他也说看起来也不差。Who was living in very good style in Marlborough Buildings.所以他住的是公寓，所以不是贵族，但是他也有军衔，军阶。And had at his own particular request been admitted to their acquaintance through Mr. Elliot. 所以这个 Colonel Wallace， 也是礼节上面总不能看起来像是被派出来就是抗辩的人，所以他主动想要认识 Sir Walter 一家人。
然后呢，跟人家谈话过程中呢 ，had mentioned one or two things relative to the marriage which made a material difference in the discredit of it. Material 实人们意思是物质的，这边意思是实质的。Material difference 现在还会用到这个词，通常是法律用词，就是这样的差别是实质的差别，不只是表面或是文字上的差别而已。In the discredit, 就是 Sir Walter Raymond 觉得这段婚姻非常没有价值，没有 credit。但是听了 Colonel Wallace 解释，就开始就是有实质上的态度转变。所以 Colonel Wallace 讲一些什么呢？Colonel Wallace had known Mr. Elliot long, had been well acquainted also with his wife, had perfectly understood the whole story. 这个概念也很重要啊，就是你凭什么代替人家讲话？你要先说明你跟人家的关系，为什么听者要相信你的说法？你们写文章或是演讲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一点，就是你身为你写这篇文章作者你是谁啊，人家为什么要看这篇文章，为什么要相信你，这很重要。好，所以他可信之后他就开始讲他要讲的。She was certainly not a woman of family. 这意思不是说他不爱自己家人，意思是他的家世背景没有特别。欸，关于可以帮我关一下第一排灯吗？ But, 所以虽然家世背景不是很特别， but,Well educated, accomplished, 有成就 rich, 这个很重要 and excessively in love with his friend, 这也很重要，就是确实这个搭配不是很匹配，但是毕竟两个人相爱，你能怎办？所以这也是在解释为什么会有这样一种婚姻。There had been the charm, she had sought him, 被倒追。Without that attraction, not all her money would have tempted Elliot. 所以这又再度强调，这是因为爱而在一起，所以不是完全理性的。所以如果并不是因为，如果两个人之间没有那个吸引点的话，那个女方钱再多 ，Mr. Elliot 都不会娶她。And Sir Walter was, moreover, assured of her having been a very fine woman. 一再就跟 Sir Walter 就是强调。这个女生，然后下面有个注释 ，fine 的意思是 good looking。Sir Walter 还是很重视人家看起来怎么样。Here was a great deal to soften the business。这以上这一切确实让 Sir Walter 觉得说，好像也没有当初想的那么糟。To soften 这个现在英文会说 to soften bad news。噩耗用比较柔性温和的方式来表达。那 the business 就是这件事。A very fine woman with a large fortune in love with him. 所以我刚刚讲说 Sir Walter 会在乎这三点，确实这边就排序了，先重视人家看起来很好，然后再第二位就是还很有钱，然后第三位就是毕竟相爱的。顺序都给我们排好了。Sir Walter seemed to admit it as complete apology, 完全接受。And though Elizabeth could not see the circumstance in quite so favorable a light, 所以 Elizabeth 并不完全能够接受，但是 she allowed it be a great extenuation. 即使没办法完全接受，但也接受太半了。所以这就是 Mr. Elliot 道歉的过程。这一题在问说他道歉的时候诉诸哪一些 Sir Walter 很重视的价值。如果我们回想一下，他为自己道歉的时候是说，我很重视这份家庭，我很重视这个名声，我很重视继承这个男爵职位，我然后这个我是因为太重视礼节，所以以为你抛弃我，我就不敢去问怎么回事。这讲得很好听啊，然后最后又加了这一句，就是问题问的这一句。The unfeudal tone of the present day, 讲说现在这个社会太不重视封建的那个制度了。那为什么这件事情会被讲成不好的呢？因为你要记得，就是 Sir Walter 是贵族，封建制度对他有利。
所以当社会越来越不重视封建制度，这个是 Sir Walter 会不看好的事。所以当 Mr. Elliot 就是顺口也骂了一下现在什么世风日下的时候，也等于是在讨 Sir Walter 的欢心。所以那是他个人行为。那婚姻的部分呢，就像我们刚刚讲的，他就他的朋友就很强调 Sir Walter 可以理解的事情，人又好看，代表说他为人应该也相当重视形象，然后人家又有钱，然后人家又彼此相爱。相爱这一点你们可能有点忘记，你还记得第一周的时候我们在讲 Lady Elliot， 就是 Anne 已故的母亲，在讲说人家是被奉为完美的女生，那其中唯一的缺憾就是爱上 Sir Walter，但之后结了婚，所以可以原谅。所以在这个社会里面，相爱虽然不是不觉得是非常理性该做的事情，但是是可以谅解的一件事。所以 Colonel Wallace 就强调这一点，人家彼此就是虽然这个不是很匹配，但是毕竟相爱了嘛，难怎么办。所以总的来说，所有 Sir Walter 以为的缺点，要么就是讲成优点，要么就是坚持并没有这回事。好，我们看第四题。为什么从 Mr. Elliot 的个性 Lady Russell 就看得出来他的婚姻应该是不幸福的？57页。应该是从96页倒数第二行开始。好，所以这个时候就是 Anne 在讲他观察到 Mr. Elliot 是一个什么样的人。96第二行最后面， Everything united in him， 他身上该有的都有。 Good understanding， 所以理解力很强。 Correct opinion，他所相信的事情，或是他譬如说政治立场什么，都是最符合大众大家能接受的。Correct opinions, knowledge of the world, 对世界也有一番理解，所以事多见广。And a warm heart, 心地善良。He had strong feelings of family attachment and family honor， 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他道歉那一套。Without pride or weakness， 所以既不特别骄傲，也不特别软弱。He lived with the liberality of a man of fortune， 他生活大方，像是家财万贯的人一样。Without display， 却又不炫富。Display 是呈现嘛，就是他不急于呈现他的财富。He judged for himself in everything essential. 每一个重要事情他都自己判断，自己做判断，所以不是仰赖道听途说。Without defying public opinion in any point of worldly decorum. 但同时呢，在任何礼节的事物上面 ，decorum 是礼节，他又不违背一般人的观念，这礼节也是非常到位。Defy 原本意思是不服从、不屈从，那这边就是违背。He was steady, observant， 所以稳定、有观察力。Moderate 就是中庸、适当的。Candid 是坦白的意思，坦诚的。Never run away with by spirits or by selfishness， 从来不会因为精神特别好，或是因为自私而忘我。Run away with 这个其实是被动，你可能看不出来，因为 run 的被动跟主动是长得一样，但意思就是不会因为后面这两件事情而忘我。然后后面加了这个说明，所谓的兴致高昂或是自私心 ，which fancied itself strong feeling。就是当时一般人常常误以为常常把这两个东西当作只是有强烈的情感而已。
这句话其实有很多解释啊，就是郑奥斯汀很喜欢来这些就是讽刺，意思就是说当时很多人可能行径很自私怎样的，但就是他都说我只是这个很有强烈的情感而已，但实际上其实就是自私心。Fancy 这边意思是 imagine， 所以一般人想成只是强烈情感而已。And yet， 转折 ，with a sensibility to what was amiable and lovely， 所以他对于什么是很好的，然后就是很可爱的，有这样的感觉。And a value for all the felicities， 不是感觉，就是有这个 sense。And a value for all the felicities of domestic life。Felicity 是 happiness 幸福，所以他又很重视家庭生活的幸福。而这两点 ，which characters of fancied enthusiasm and violent agitation seldom really possess。这两点就是刚刚上面讲说，以强烈的情感为名来掩饰自己自私心的那些人，很少有这两点。Fancied enthusiasm 就是上面讲的 fancied itself strong feeling， violent agitation 情绪容易波动的人，容易生起气来的人，鲜少真正拥有这两点。综合以上 ，Anne 得到的结论是 ，She was sure that he had not been happy in marriage。你会觉得这样好像转得有点快，这怎么得到这结论的？但下面就证实了 ，Colonel Wallace said it， 所以他朋友证实了，确实婚姻不幸福 ，And Lady Russell saw it。这就是这一题在问的，Lady Russell 光看人家个性就看得出来人家婚姻不美满，所以我们可以说 Lady Russell 怎么看得出来，我们也可以说 Anne 怎么下这个结论的。我们上面看到的是什么，都是 Mr. Elliot 就是非常完美的样子啊，什么什么待人接物，然后见多识广，然后懂得礼节，然后什么会自己判断，但是又不违背就是常人的那个想法，然后温柔体贴，然后就是基本上就是你梦中的完美男子。那到底怎么得到一个婚姻不幸福这个结论啊？这一题有一组选这一题，那跟他们讨论之后的结论是，人家才刚上妻耶，人家太太才刚挂掉耶，然后他现在就去外面社交，然后表现得这么完美，然后还特别体贴人家，然后还好像要追求 Anne 的样子，这像是当初婚姻很美满的先生会做的事吗？比较像是好像终于解脱的人，就是可以出来然后再次去找下一个太太的人会做的事吧。所以就是这也告诉我们说，做人，当然故事里面这个社会特别看重做人，因为他们都是贵族，没有别的事情要做，但是我们一般人也是要重视做人。做人 的方法不只是找到一个完美模子然后一成不变，做人也要看那个人际，就是每一个人的关系是什么，然后就是要适度的看情况做调整。子曰君子不弃，就是这个意思，君子不是一个弃物弃囊，它是可以变化的。对，所以这题就这样。好，第五题，这题也蛮受欢迎的，有两个组别选。 Anne 说，我大概比我的家人还有 Mr. Elliot 还要有自尊心吧。这个好像这99页，这好像跟我们认识的 Anne 不太一样吧。我们从第一周认识的 Anne 就是非常有 sense 的一个女生，然后又常常不受家人重视，然后一直让步让位的，然后就是真正照顾人的是 Anne， 真正就是照顾生病的孩子啦，不然就是 Louisa 跌下来由 Anne 来掌控这个局面。
一直都是一个非常这个支持性、服务性的一个角色，怎么突然他讲说他觉得他自己自尊心很重呢？怎么会这样？所以这个就是在那个这件事情，其实电影有演啊，就是在音乐演奏会上面，他跟 Mr. Elliot 在聊天，演奏会还没开始前，Anne 在跟 Mr. Elliot 聊天。这个时候他的家人 Sir Walter 啊，他们的就是去见那两个比较高级的贵族，那个 Lady Dalrymple 跟 Miss Carteret。所以 Sir Walter 去跟人家就是结识，然后 Anne 就不跟，然后他就开始跟 Mr. Elliot 讨论这件事情。然后 Anne 就这边就说，My idea of good company, Mr. Elliot, is the company of clever, well-informed people who have a great deal of conversation. 所以对 Anne 来说，真正好的人脉 ，company 是一伙人的意思。真正好的人脉是聪明、有知识的人，而且他们很能谈话。所以 Anne 重视的不是社会地位，不是贵族阶级，而是为人跟修养跟学识。然后所以就是从这个立场来看 ，Anne 在倒数第二段正中间就讲了 ，I suppose 括号 smiling， 所以他这个时候微笑了一下。我们等一下回头讲这个 smiling， 这个也蛮有意思的。I suppose I have more pride than any of you, but I confess it does vex me, 确实让我困扰 that we should be so solicitous, 如此殷切的 to have the relationship acknowledged, 想让人知道我们跟这些贵族有关系，那讲的是他家人啊， which we may be very sure is a matter of perfect indifference to them.而我们跟他们的关系，他们却一点都不重视。所以 Anne 看不起他家人这样的行径，就是因为他知道对方不是很 care， 就是自己家人的什么关系啦、地位啊，有一点就是，用一个比较接地气的话来讲，就是热脸贴冷屁股啦，就是人家不理你啦。所以 Anne 就会觉得说这件事情不应该，这不是好的人际关系，真正好的人际关系是上面讲的。然后从这一点他就觉得说，因此我觉得也许我的自尊心才是最强的吧。所以这题就问说你同意吗？那刚刚我跟两组讨论，两组也都同意了，他们都觉得说这个封建社会的风气就是在攀权富贵嘛，那尤其自己家人也跟风，但是 Anne 却觉得说他的观点才是对的，然后就摒弃不管是他家人还是他所属的社会阶级这一切的行径，完全都不顾。那这不是自尊心是什么？觉得自己对大家都错，应该就是有很强的自尊心吧。那当然我们现在看会蛮同意 Anne 的看法，但是你别忘记当时是一个封建社会，是不是价值观跟我们差蛮多的，所以我们现在觉得 Anne 头脑是不是唯一头脑清醒的人，但是当时的人确实可能看到这个情况会觉得说 Anne 很自大，觉得自己懂得比一些更高级的贵族还要懂得多。好，然后我刚刚说要回来讲这个 smiling， 这个很有意思。现在英文里后，要像这样子在句子里面插入一个不相关的东西，常常用的是中括号。其实你要这个写什么毕业论文，然后修改直接引文的时候，你要在引号之间用中括号。现在剧本的写法也是这样子，剧本的舞台指示通常就是人家发言之前用斜体表示，
但是如果你需要在发言中间提供舞台指示，也会放在中括号里面，然后会把舞台指示以斜体的方式呈现。那这里他用的是小括号，其实跟中文的用法很像。中文如果你去看一些新闻报道，然后人家访问一些明星什么什么，然后如果明星讲的话不够完整，那编辑可能就会加一个一般的这种小括号，然后把资讯补充进去。那一种括号的用法就是英文里面的中括号。那所以Jane Austen 19世纪初在写这本的时候，这样 的格式跟区别还没有成型。一开始有讲 Jane Austen 是很多现代小说惯例的始祖，那这个就是我们看出来它年代非常早的其中一个现象。今天这五题有要提问吗？下一周前请读到20章结束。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17章的开头，这个是第100页。好，然后从这边开始介绍 Mrs. Clay， 不是 Clay，Mrs. Smith。While Sir Walter and Elizabeth were assiduously 非常认真地、勤奋地 pushing their good fortune in Laura Place， pushing， 这个字的用法现在英文会说 to push your good luck， 就是好像，趁好运的时候一直在尝试这个运气能不能撑下去。那这边 to push their good fortune 意思也一样嘛，就是他们难得结交了这么重要的贵族，就想要一直就是乘胜追击这样子。 Laura Place 就是 Lady Dalrymple 跟 Miss Carteret 住的地方。 Anne was renewing an acquaintance of a very different description，所以 renew 嘛， renew 原本意思是更新或是续约，这边就是重新结交。 She had called on her former governess， 她去拜访了以前的家庭教师。 Call on 就是拜访， call 没有 on 就打电话嘛，那那个时候没有电话， call on 是拜访，打电话用 call 也是这个原因，就是语言常常是跟着以前的用法而做改变跟就是适度的调整。 Governess 我刚刚说是家庭教师，但其实那个时候家庭教师跟保姆是同一个职位，就是你就是 Governess 通常是一个女生，不是啊，就是个女生， Governess 是 ESS 结尾是女性的，Governess 的工作是照顾未成年的孩子，同时提供一些教育。如果你没有看过《真善美》这部电影的话，女主角的工作就是这个工作。好，所以 Anne 去拜访她以前的家庭教师， and had heard from her of there being an old school fellow in Bath， 听到有一个老同学住在 Bath， who had the two strong claims on her attention。而这朋友有两件事情让 Anne 觉得值得去拜访人家。 To have a claim， claim 是宣称，尤其就是宣称有某一种主权。 To have a claim on something 就是对什么 有主权，所以 to claim, have a claim on her attention 就是人家拥有她的注意力，意思就是说 Anne 觉得应该去拜访人家，应该去关心人家。哪两件事呢？Of past kindness and present suffering， 以前对他很好，现在很受苦。Miss Hamilton， now Mrs. Smith， 所以同学时代他原家庭姓 Hamilton， 后来跟一个 Smith 先生结婚了，现在叫 Mrs. Smith。Had shown her kindness
in one of those periods of her life when it had been most valuable. 对 Anne 表达善心善意的那一段时间，正好就是 Anne 人生中最需要人家对她好的一段时间。Anne had gone unhappy to school, grieving for the loss of a mother whom she had dearly loved. 所以 Anne 上学的时候，母亲刚过世不久。所以一，为母亲哀悼；二， feeling her separation from home, 离家嘛。那个时候学校都是住宿学校，寄宿学校。And suffering as a girl of 14, of strong sensibility and not high spirits, must suffer at such a time. 第三点就是她个性也是容易就是受伤受影响的。她 strong sensibility 可以说是比较敏感，也可以说是她的观念比较细嘛，就是譬如说道德观念或者 是就是价值观是比较高标准的，比较比就是比别人敏感，比别人在乎。And not high spirits, 但是他本人的情绪又不常高昂起来，就是不是很容易开心起来的人。因此他势必遭受很多心理的痛苦。And Miss Hamilton, 3 years older than herself, but still from her want of near relations and a settled home, remaining another year at school. 好，所以这边介绍 Miss Hamilton, 比 Anne 当时大三岁，那当然现在也比 Anne 大三岁了，这不会变的。所以 Anne 当时14，她现在 Hamilton 当时17，现在 Anne 29，人家就是几岁？32。Good, 还是有人在听课，非常好。但是现在仍然不是当时仍然又在学校读一年，就是比平理论上应该16岁就毕业了，但他继续读一年，为什么呢？这边跟你讲 from 的原因， from 就是以什么为原因。 Her want of near relations, want 是缺乏 lack，他没有近亲，所以可能是个孤儿之类的。And a settled home, 因此也居无定所。因此他就在学校多读了一年，所以才有机会认识 Anne。主词是 Miss Hamilton, 动词 had been useful and good to her in a way which had considerably lessened her misery. 所以对 Anne有实质的帮助 ，useful 有用，这边就是有实质的帮助，然后又对他很好的方式，很明显的减轻了 Anne 的伤心。Considerable 中文现在翻成可观的，那这边意思就是看得见的，差别大到看得到。And could never be remembered with indifference. 因此，现在 Anne 想到这个人，一定会带着情感想到人家，并不会就是 indifferently 不痛不痒的想到人家。所以啊 ，Anne 一听到这个 Miss Hamilton 住在附近，她一定会想要去拜访。这个是第一点嘛，就是那个kindness 的部分解释完了。在哪里 ？Past kindness 解释完了，那下一段就要讲 present suffering。现在 Mrs. Smith 这个痛苦的点是什么？ Miss Hamilton had left school, had married not long afterwards, was said to have married a man of fortune, 有钱的人， and this was all that Anne had known of her, 这个就是 Anne 对她理解的一切认知， till now that their governess's account brought her situation forward,in a more decided but very different form. 截至最近听到就是家庭教师讲了人家的状况，把他的情况 bring it forward, 这边是讲一个时间轴，就是从过去带到现在往前带了。
very different form， 所以就是人生有一个巨变，但是这个证据比较确凿 ，a more decided， 确定的。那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你们可以回去自己看。